变频螺杆机，哎，600T 显示屏啊，空压机空滤报警，更改保养时间。点击菜单键，点击保养参数，输入密码，你对应的密码，我这个机器密码是0539，点击确认啊。当前值不要改500，这个使用时间508，点击508，输入0，点击回车键，再输入508，再点击回车，都把它改成0啊。然后对应时间前面这个，比如你这次保养完，下次保养的时间，根据你的配件耗材设定时间啊。我们的机器原厂配件需要更改到2000小时。这样就是改完的机器使用时间啊就可以了。